注意看，这是虎猫捕猎果子狸的真实画面。这种猫科动物在全球也不到1000只，比云豹的数量还少，是极其珍贵的保护动物。我们跟随镜头一起去看看野生虎猫捕猎猎物的珍贵影像，实在是太精彩。画面中，一只果子狸来到了这里，有老铁老想看果子狸，今天他来了。这种果子狸就是纯正的果子狸。只见果子狸爬进了铁箱，看来这里就是果子狸的老巢。很快白天到来，伴随而来的还有一头虎猫，也不知道果子狸离开了没有。虎猫来到这里后，先是观察了周围的环境，看了一眼上方的铁箱。劳累一个晚上的虎猫打算进铁箱中休息。哎呀，我去，里面有啥玩意？突然的一下可把虎猫给整不会了。只见果子狸也探出头来，此时两只动物也是大眼瞪小眼。果子狸胆子也是挺大，虽然果子狸也吃肉，可面对纯肉食动物也是丝毫不惧，打算用居高临下的气势压倒对方。你们觉得他俩谁的战力更胜一筹？你还别说，面对趾高气扬的果子狸，一时之间还真把虎猫给唬住。眼见虎猫不敢上前，果子狸胆子也是逐渐大了起来，再次向着下方的虎猫发起挑衅。这时反应过来的虎猫立马跳上了铁箱，随即大战一触即发。仅仅过了片刻，这只重达10几斤重的果子狸就被叼了出来。不得不说，在野外猫科动物始终处于食物链顶端，这下又可以美美饱餐一顿。前2天这只虎猫才从铁箱捕猎到了一只10几斤重的果子狸，如今几天时间过去，这只虎猫再次出门觅食。很多朋友还不认识虎猫，虎猫外表与家猫相似，身体强壮，尾较短，肌肉发达，体型健美，体色为白色、黄褐色或灰色，背部具褐色斑纹和斑点，小的斑纹往往色较深，每边脸颊具2条黑色斑纹，四肢内侧有1或2个横断斑，尾背面有环纹或具褐色斑，背毛带无序竖直条纹的斑纹，有着小老虎之称。虎猫穿梭在这丛林，寻找着猎物，整整穿梭了10几条丛林，这只虎猫可算发现了猎物。我们一起去看看虎猫是如何觅食的。仅仅交手片刻，又一只重达10几斤重的果子狸饮恨西北。看来这里的果子狸还挺多。你们觉得虎猫和豹猫意见，谁的战力更胜一筹？